到 BD， 一起进入加密货币世界。现在大家都在谈加密货币，可能很多人第一反应是投资、投机，这也没错，价格涨跌确实吸引眼球。但我们得往更深了看，为什么这东西值得我们普通人也多花点心思关注？它的意义远超过账面上的盈亏，因为它在实实在在撼动我们日常依赖了好几十年的那套金融游戏规则，并且给了普通人一些前所未有的权利，这事儿挺大的。现有的银行和国际转账这套体系运行了这么久，确实存在好些痛点让人头疼。比如你想给国外汇点钱，不管是学费生一款还是家人生活费，银行通常要折腾你好几天，手续费还高得离谱，金额小点就更不划算，汇几百可能扣掉几十，简直让人肉疼。而且这只是冰山一角，更让人不舒服的是金融排斥这个难题。全球范围看，有几十亿人压根就没法享受最基本的银行服务，生活在传统金融体系之外。为什么会这样？要么是没有正规身份证明，要么是居住的地方偏远，银行根本不愿意覆盖，或者收入太低，银行觉得服务你不赚钱。对他们来说，开个账户存点钱，借点小钱都困难重重，彻底被排除在主流经济生活之外了。再说说我们这些已经有银行服务的人，是不是就万事大吉、安全无忧了？还真不是。最大的隐患是，我们的钱其实完全掌握在银行这类中心化机构手里，我们个人说了不算。银行万一经营不善倒闭了怎么办？虽然很多地方有存款保险，但那有额度上限，流程也漫长。银行或者政府觉得你的账户有异常，动不动就能给你冻结了，让你一时半会用不了自己的钱。为了应对经济波动，资本管制手段一上，自由兑换都成问题。更别提这几年大家都深有体会的，各国央行动不动搞量化宽松、无限 QE， 简单说就是狂印钞票放水，结果就是老百姓攥在手里的存款现金。购买力被稀释得一塌糊涂，辛苦存的钱无声无息的就贬值了，这等于变相征收了通胀税，普通人根本没处说理去。那么加密货币的出现，像是给这个老旧的体系提供了一些对症下药的解法。它通过技术手段建立起了一个几乎可以做到实时的全球支付渠道，只要你有网络，无论身处地球哪里，理论上都可以快速发送或接收各种金额的数字货币，速度快到可能只需要几分钟，手续费还很低廉，不再有传统跨国转款的漫长等待和高门键。更重要的是，这套体系是开放的，你不需要经过繁琐的开户审核，不需要向谁申请许可，只要你有不智能手机能联网，理论上任何人都能建立自己的加密钱包来持有和管理资产，极大地解决了金融排斥的问题，把基础金融服务的门槛降到几乎为零。加密货币里的代表品种像比特币，它有个根本的设计特点，就是总量有限2100万枚，自带稀缺性。这种特性让很多人视它为抵抗法定货币通胀的潜在工具，它不是由哪个央行决定想印多少就印多少的。当然，它的价格波动很大，但它的稀缺性设计逻辑本身，在长期视角下提供了一种对抗无限增发导致货币贬值的可能性选项。最关键的是，当你持有自己的比特币或以太坊等加密货币私钥时，你就拥有了对自己那份资产的终极控制权。没有哪个银行、哪家机构能未经你同意就单方面把你的这笔加密资产冻结或剥夺。这种对个人财产真正当家作主的感觉，在传统的依赖银行账户的体系里是很少体会到的。所以说，关注加密货币不仅仅是盯着价格曲线图看，它实际上是在重塑我们与金钱打交道的方式，试图解决老体系中那些长久刺痛用户的顽疾，并赋予个人在金融活动中更多的自主权和自由。这是它更深层次的价值所在，值得我们更深入地了解其潜力。我们每天都在数字世界中畅游，刷朋友圈、听音乐、玩游戏、网购。表面上我们享受着前所未有的便利和连接，但你是否意识到，你在这个世界里的所有权和身份可能只是一场虚幻的泡沫？
假设有这样的场景，你省吃俭用几个月，在游戏里终于打到了一把绝世神兵，或者在某个虚拟平台上辛苦积累了一套珍稀皮肤。突然有一天，游戏公司宣布修改规则，你这把武器一夜贬值，或者平台毫无预警地封禁了你的账号，声称你违反了某项条款，那些你视若珍宝的数字资产瞬间化为乌有。更可怕的是，连你精心维护了10年的社交账户，也可能因为一句无心发言就被永久冻结，连同里面上千张照片和数万条回忆一并消失无踪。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每天都在发生的现实。你的这些数字宝贝本质上并不真正属于你，它们躺在别人的服务器上，命运完全掌握在平台方手中。你辛苦耕耘的数字人生，不过是在租用别人的土地。更令人不安的是那些免费互联网服务背后的隐形交易。你以为不花钱使用微信、刷抖音、逛淘宝是在占便宜，真相可能让你后背发凉。Facebook、Google 这些巨头免费提供服务不假，代价是你交出自己最宝贵的资源——个人数据。你的搜索记录、购物偏好、社交圈子，甚至浏览习惯，都被他们事无巨细的记录分析。这些数据被打包整合，形成关于你的精准画像，然后以广告位的形式高价售出。你在刷短视频时看到的精准广告推送，就是你的数据被变卖后产生的结果。本质上，你是以出卖数字隐私为代价，换取便捷的服务。创作者们的故事同样令人唏嘘。一个独立音乐人在流媒体平台上传作品，播放量达到100万，实际到手收入可能只够买杯咖啡。一个插画师在线平台接单创作，平台动辄抽走30%甚至更多佣金。传统唱片公司、画廊等中介环节也层层分食利润。那些真正创造价值的人，反而成了数字食物链的最底层，辛苦创作的成果被中间商轻松收割。就在人们逐渐意识到被平台绑架的时候，区块链技术和加密货币开始提供全新的思路，重建真正属于用户的所有权与身份控制权。这其中的核心利器是 NFT。听起来技术化，本质很简单，它就像是给你的数字物品办理了一张独一无二的、无法伪造的防伪证书。这个证书永久刻录在区块链上，一个公开透明、不受任何单一组织掌控的超级账本。这意味着你收藏的那幅数字艺术品，不再仅仅是手机里一张可被无限复制的图片文件。持有 NFT 证明你是它唯一的官方主人。你在游戏里费尽心血获得的屠龙宝刀，即使游戏公司倒闭了，服务器下线了，记录你所有权的 NFT 依然完好无损地躺在区块链上。这把刀的所有权凭证依然属于你，而且可以在其他兼容该标准的游戏或市场中重新启用或交易。你花大价钱购买的个性域名或者精心设计的虚拟形象，都能通过 NFT 确权，不再担心平台说收走就收走。数字时代的另一个痛点是我们的身份被大公司掌控。想登录新 App 用微信账号一键授权，想注册网站用 Google 账号最快捷。方便背后是巨大的风险。一旦这些巨头账号出现问题或被封禁，你就会像个没有护照的流浪汉，寸步难行。自主主权身份提供了一种截然不同的方案。所有能证明你身份的信息，学历证明、工作经历、健康记录、信用分数，不再分散在政府数据库、医院系统或银行服务器里。你自己掌握一个加密的数字钱包或安全 App， 里面装着所有经过可信机构数字签名认证的信息。当新公司需要验证你的学历时，你不需要交出毕业证原件或者等待母校漫长的回复验证，你只需从钱包里选择性地分享那份经过数字盖章的学历证明即可。对方瞬间就可以确认其真实性，却无法看到你钱包里的其他信息。你彻底摆脱了对 Facebook ID、微信账号等中心化身份提供商的依赖，完全掌控自己的数字身份，保护了隐私，也保障了可迁移性。
区块链技术给艺术家、音乐家、写作者等所有内容创作者带来的希望更为直观。艺术家不再需要依赖画廊唱片公司或流媒体平台作为销售渠道，他们可以在区块链上直接将自己的作品铸造成 NFT， 面向全球粉丝发售。每一笔交易收益直接进入创作者的钱包，中间没有层层盘剥。这是智能合约带来的革命性改变。创作者在作品被铸造成 NFT 时，可以直接设定版税规则，例如每次转售价的 5% 至 10%。当作品在二级市场，比如买家觉得升值了，转卖给别人流通时，每次所有权的转移都会自动触发合约条款，版税收益会自动及时不可篡改地划入创作者的钱包。创作者再也不用担心作品转卖无数次后版权费石沉大海，被动收入真正落到了实处。当然，加密货币的世界远非完美。NFT 市场充满泡沫和炒作，自主主权身份标准的统一和应用普及尚需时日 ，SocialFi 模式的成熟度仍需检验。它要求用户学习新知识，掌握新工具，如私钥保管。然而，这代表了重建数字世界底层规则的努力方向，让每个个体对其创造的资产、其产生的数据以及证明其存在的身份拥有真正的主权。这场实验关乎的不仅是技术更新，更是一场权力的回归与经济的再分配。它试图撕开笼罩着数字时代的虚假免费面纱，尝试构建一个用户和创作者真正拥有主权、收益和价值的新世界。这条路充满挑战，但无疑是改变现状的重要尝试。在当今的经济活动中，我们进行价值交换，无论是转账、支付、借贷还是投资，几乎都绕不开一个核心角色——中心化的中介机构。银行、证券交易所像 PayPal 这样的支付巨头，或者 Visa 这样的信用卡网络，它们构成了我们金融生活的基石。然而，这种依赖也带来了显著的摩擦成本和系统性风险。想象一下，当你进行一笔跨国汇款时，高昂的手续费层层包皮，资金可能需要几天才能到账，期间还可能因为复杂的合规审查而被延误甚至拒绝。对于中小企业参与国际贸易，这些合规门槛往往高得难以跨越。更关键的是，整个体系建立在信任这些中心化机构的基础上，一旦他们自身出现问题，比如技术故障、内部管理失误，甚至破产，也就是所谓的单点故障，就可能引发连锁反应，导致服务中断，甚至用户资产损失。这种信任成本在涉及多方协作的复杂场景，如需要多个银行清算机构参与的跨境贸易融资中尤为高昂，流程繁琐，效率低下，极大地限制了经济活动的流畅性。正是看到了这些痛点，加密货币及其底层技术区块链开始尝试构建一种全新的价值交换范式，一种旨在消除对传统中心化中介依赖的模式。其核心思路是利用分布式账本技术和密码学，创造出一种无需信任单一第三方也能安全透明地进行价值转移和交换的环境。这主要体现在两个蓬勃发展的领域：去中心化金融 DeFi 和去中心化自治组织 DAO。DeFi 可以被视为运行在区块链上的乐高积木式金融体系。它允许用户直接在区块链网络上进行传统上需要银行或交易所才能完成的金融活动，比如借贷、交易各种资产，不仅是加密货币，也包括代币化的股票、债券、商品等，赚取存款利息、购买保险，甚至进行复杂的衍生品交易。DeFi 的魅力在于其代码及信任的原则。所有的交易规则、借贷协议、利息计算方式都被预先编写成智能合约代码，并公开透明地部署在区块链上。一旦部署，这些代码就会按照预设的逻辑自动执行，无法被任何单一实体随意篡改或停止。用户无需信任某个公司或机构的信誉，只需要信任经过公开审计、在链上可见且不可篡改的代码逻辑。这极大地降低了信任成本，减少了人为干预和腐败的可能性，并且通常能提供比传统金融更快的交易速度和更低的费用，尤其是在跨境场景。
另一方面 ，DAO 则代表了一种全新的组织协作模式。它利用区块链技术，特别是代币经济学和智能合约来创建和管理组织。在 DAO 中，成员通常通过持有该组织的特定代币来体现共同拥有组织的金库，并共同参与组织的决策过程。决策往往通过成员投票进行，投票权重通常与持有的代币数量或类型挂钩。智能合约负责自动执行投票通过的提案，比如分配资金、支付报酬、修改组织规则等。这催生了一种股东及用户、用户及股东的紧密关系。参与 DAO 的用户不仅仅是服务的消费者，他们本身就是组织的所有者和治理者，其利益与组织的成功深度绑定。这种模式试图解决传统公司结构中所有权与控制权分离委托代理问题，以及决策效率低下等问题，为全球范围内的陌生人基于共同目标进行高效透明的协作提供了实验性的框架。总而言之，通过 DeFi 和 DAO 等创新，加密货币技术正在挑战我们对价值交换和组织形式的传统认知。它试图用分布式网络密码学保证和自动化执行的代码，取代或补充那些我们习以为常的中心化中介机构，目标是构建一个摩擦更小、门槛更低、透明度更高亢、审查性更强，并且由参与者共同治理的价值交换新生态。虽然这一愿景仍处于早期发展阶段，面临技术监管、用户体验等多方面的挑战，但它无疑为我们思考未来金融和经济协作模式提供了极具启发性的方向。我们今天所体验的互联网，说穿了更像个超高效的信息高速公路，信息像洪流一样在全球奔涌，文字、图片、声音、视频，点一点鼠标就能瞬间跨越千山万水。这确实很了不起，但当我们想把实实在在的价值，不管是金钱产权一段独一无二的数字收藏品，还是一件精心创作的虚拟物品，在这个网络上转移时，效率立刻就显得格格不入了，感觉像是回到了老黄历。为啥会这样呢？根源在于我们今天在网上处理价值转移的方式，基本上还是依赖于那些运转了几十年甚至上百年的传统金融老系统。你想，无论是银行间的清算，还是跨境汇款，或是购买线上商品时的结算，中间环节很多，需要不同机构之间反复确认核对账本，还要遵守各自复杂的规定和地域限制。这就像你想寄一份急件，结果发现只能依靠骑着马的邮差接力传送，而不是直接用上高速直达的无人机。速度慢，手续费高受，限于地理区域和营业时间，并且这个过程里你对资产的控制权其实是被这些中间机构托管着的，你很难真正实时清晰地掌握一切，更别提把这些价值高效点对点的在全球网络上像分享照片那样自由流转了。而加密货币背后的技术，特别是区块链，正试图为互联网补上这块关键短板，开启通往所谓 Web3 或价值互联网的大门。我们可以想象这样一个未来，互联网不仅仅传递信息，更能像传递信息一样，无缝高效点对点地传递价值本身。在这个新的网络里，核心的变化在于用户掌控力的回归。想想看，就像你牢牢掌控自己手机里的照片一样，你将成为自己线上数据、数字身份以及数字资产的真正主人。这意味着你在一个元宇宙或者虚拟世界中购买的土地、家具、服装这些资产，不再被某个平台锁死，你可以真正拥有它，甚至带它去别的相容虚拟世界使用，实现跨平台的资产互通。同样，你在社交媒体上构建的联系人网络社交图谱，或者你创作发布的内容、音乐、文章、视频，它们为你带来的收益，不再由平台随意分成甚至全部拿走，而是能够通过清晰的规则和加密技术，直接返回到你自己手中。这个过程透明且可验证。更进一步看，未来互联网的商业模式也将迎来大变革。现在主流是免费加广告，免费是为了获取你的注意力，然后卖给广告商。但在价值互联网上，可能催生出一种更精细、更直接的微支付驱动的价值交换网络。
这就像是你不再需要为享受某个服务而被迫看广告，或者忍受个人信息被收集。相反，当平台提供了一个你需要的内容、一项便利的工具或者一次独特的体验，你甚至不用付出整笔费用，只需按需按量支付极其微小的金额，可能低到分离级别，而且这个支付可以瞬间完成，全球可达，几乎零手续费。这种模式把用户和服务提供者之间的关系拉平了，双方直接进行点到点的价值交换，你真正在为获取的具体价值付费，平台则直接依靠为用户创造价值来获得回报。这种建立在高效价值转移基石上的互联网，将从根本上重塑我们的线上互动和经济活动，让它更公平、更开放、更高效，也更尊重个体的权益。加密货币技术就是为我们构建这个价值互联网打下的最初几块基石，虽然还在早期，但描绘的蓝图已经清晰可见了。我们正在经历的这场围绕央行数字货币和区块链基础设施的竞赛，远非仅仅是一项新技术的研发热潮那么简单，它本质上是一场深刻影响未来数十年全球经济与政治格局的地缘技术竞争。这场竞争的特殊性在于，它几乎将每一个人都卷入了其中，没有人能真正置身事外。为什么如此强调无法忽视？因为大国如中国、美国和欧盟等都已经将此视为数字经济时代的制度与技术制高点，投入巨大资源进行战略布局。这就像历史上的大国竞相建造港口、铺设铁路网或者争夺航天主导权，但核心变成了无形的比特流和分布式账本。中国积极推进数字人民币试点，目标是提升人民币国际地位和支付效率。美国在探索不同形态的数字美元，既要保持金融领导力，又要应对私人加密资产的挑战。欧盟则寻求建立既确保隐私合规，又能加强监管效率的数字欧元框架。他们深知，谁主导了这套未来核心金融基础设施的运行规则和技术标准，谁就能在数字经济的新大陆上圈定势力范围，掌握跨境交易与数据流动的主导权，甚至重新定义国家金融主权的影响力边界。这背后的地缘政治和经济权重远非小事。那么，这场看似高远的竞争与你我的日常生活有什么关联？为什么我们无法忽视？原因正在于其影响会渗透到个人生活的方方面面，绝非仅仅是国家大事。首先，理解这项技术直接关系到未来的就业方向。区块链相关的技术开发底层架构设计，基于它的新型金融产品或服务设计，确保它在复杂法律环境下的合规操作，以及构建和维系去中心化项目的活跃社群。这些领域正在创造大量前所未有的全新职业路径。如果你对未来的职业选择上不清晰，具备一些相关的通识知识，可能就比别人多打开了一扇机会的大门。其次，它关乎个人的资产保护策略。当前，全球主要经济体都在进行不同程度的货币宽松，传统法币购买力长期受到通胀侵蚀是不争的事实。虽然 CBDC 本身仍是法币，但围绕区块链构建的多元化资产形态，无论合规的证券化通证，还是不稳定的加密货币，以及其背后的去中心化理念，正在给人们提供对冲法币贬值风险、进行资产多元化配置的新思路和工具。不参与其中，并不意味着不需要理解其基本原理，这样才能在复杂环境中做出更清醒的财务决策，避免被淘汰或遭受损失。最后，更重要的是，这关系到理解下一代互联网形态的基本素养。互联网的下一个阶段 Web3 或者价值互联网，其核心支撑技术之一就是区块链和相关的分布式技术。它将改变数据的所有权和收益分配方式，比如你的数据如何被使用，你是否能从中获益，重塑平台经济的生产关系，用户可能从消费者变成所有者。
就像今天不懂基本的网络知识和操作会被视为掉队一样，未来缺乏对这些基础技术概念和其运作逻辑的理解，可能会让我们难以理解和适应数字生活的新规则、新服务，甚至新的社交互动方式，在信息获取和社会参与上处于被动地位。因此，了解这些技术已经不仅仅是对新兴科技的好奇，而是为了在即将到来的数字经济浪潮中理解环境、做出明智的生存发展和资产积累选择的一种必备素养。好了，可以对本视频的标题提问做回答了。对加密货币的关注，这不仅仅关乎投资回报，更关乎我们每个人在未来经济版图中的位置与权利。当价值的表达、存储与转移规则被技术深刻改写时，理解其底层逻辑已不再是前瞻者的选修课，而是数字时代生存者的必修课。那么，您认为呢？在这场重塑信任基石的变革中，您更倾向于拥抱新技术带来的可能性，还是对现有体系抱有更强的信心？您认为未来10年哪种信任载体？是国家信用法币，是算法加密货币，是混合稳定币将更广泛地赢得人心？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真知灼见。如果没有关注我的朋友，请务必帮忙订阅关注，开启小铃铛通知，也请帮忙点个赞，同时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关注本频道，您会持续获取关于加密货币本质机遇与风险的深度解析。祝您在数字权力革命的时代浪潮中看得更清，走得更稳。敬请期待我们下一集《区块链神奇账本的秘密》。